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炎天赤日头，今仔上海高温出现台北市的省级测站，下晡1点半出现38度8的高温。医生也提醒讲呢，若阵伤过热，水分无够，可能会掉沙，严重者会造成器官衰竭，甚至是死亡。一名外省员前日亲像因为天气烧热，造成身体无爽快，突然跋倒伫木心派出所头前，好佳在警员发现，将伊紧急送医，加化解危机。他当时的脸色非常苍白，同事就先给他喝水，然后顺便帮他叫救护车。气象署拜市下昼针对湘北汤圆顶5关区发布高温警示电号，拜市上高温出现伫台北信义测站38.8度，其次是内湖测站的38.1度。明天的话，预估在西半部普遍就是34、35度左右，东半部在31到33度。那特别可以看到是在大台北及中南部的近山区，局部温度会来得更高一些。气象署表示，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未来1礼拜各地温度偏悬。拜五针对台北市发布38度红色高温警示电号，新北市36度柑仔色电号，台南市是黄色电号。意思提醒民众伫高温环境中，若水分啉无够，佮大量流汗，真可能造成热伤害；若严重，可能造成热掉沙，造成器官衰竭，甚至死亡。中枢神经原本调控热，后来不能再调控了，那就温度一直报高到40几度，那个就马上会挂掉。那个时候就赶快紧急降温，所以有发现的话就赶快已经想办法把它降温，冰块或者是水，赶快把它降温就对了。根据卫福部统计，8月初1到20为止，因为热伤害就诊有376人次。医师提醒，3个患者是热伤害高危险族群，因为本身体温调节能力较差，加上有一寡药物会影响流汗排尿，无法度将热气排出去。所以，若出现冰巴巴吐、心跳加速、意识混乱、昏迷等症状的时，都要赶紧设法降温，搁及时就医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